皮卡丘刷牙啦！大家有没有见过史上最瘦的猫啊？这是我这一年接触以来史上最瘦的猫。我之前有拍过它，瘦还不说，关键是不长毛。但是昨天主人跟我讲，它终于长毛了。哎呀，看得我开心坏了，知道吗？就这只猫我是最心疼的，没有之一啊！我目前接触下来，因为大家可以看一下，走路第一个很踉跄，特别瘦，半边不长毛，它一定是有问题的。然后呢，我给它换粮各方面的方法，一点点去用。有一次特别凑巧，他做了一个检查，发现他是胆囊炎，所以说最近正好在治疗胆囊炎的过程当中，然后结合我前面给他修复肠道的一些方法，总算长毛了。为什么德文的毛特别短，也跟他的肠道有关系，就是因为他的整一个肠道的吸收力很弱，所以它的毛特别短。那像这只猫的话，它的胆出现了问题，胆出现了问题就说明它在消化的前端出现了问题。胆汁它和这个胃酸它是一起分泌到一块的嘛，对不对？它促进食物的这个分解它是管消化这一块的，它的消化系统出现了问题，所以它的肠道的这一块的吸收力就有问题这个主人也说过，原来是吃多少拉多少，就等于是过了一遍，身体就没有吸收。但现在是吃的比较多，拉的比较少，就说明是有吸收了。那么就说明原来它在胃这一块的这个分解食物的地方是不起作用的。所以像这个宝贝，它前端的这个消化系统解决了之后它之前后端给它做的一个消化系统的基础已经是非常夯实了，所以就在这1个月的时间突然长毛了。要知道这只猫2岁了，也就是说它整整2年是在这种瘦骨嶙峋的过程当中，然后半边没毛的过程当中，然后走路都是踉踉跄跄的过程当中生活的，非常可怜。所以现在拉粑粑也好了，精神状态也好了主人过来说，哎呀，非常感谢向我道谢。我说不，我心想是不用谢我的因为我做这个账号是大家信任我，那我们一起努力往这个方向去试着去解决问题能解决我当然很开心，但是要感谢的是你们自己，因为你们相信我，也就是帮助了你自己，你们相信我也帮助了我的成长，所以这个是相互的。看到你们的猫好了，真的我会坚持的我会坚持的。希望有更多的小伙伴告诉我反馈你们的猫的原来的问题一都能解决了那我就非常欣慰吧。所以我还是建议大家，德文的饲养一定要简单，做到越简单，当它出现问题的时候，你越容易做到排除。只吃粮和罐头，那你换一个粮或者换一个罐头，你就能够排查出来到底什么问题，或者换一个猫砂。但是如果你吃的东西很复杂，你得所有东西都停掉，一样样去试，你才能够试得出来。这里时间就是成本好吧。所以我还是呼吁大家，我知道你们好心想给他们最好的，但是很容易好心办坏事。给他吃的简单，提高他的吸收率，就是对他最好的回馈了，好吗？好，别走开，我618推荐好物了。它除了是洗烘一体，然后有毛发处理器之外，然后它还能够烫衣服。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做了一个小小的实验，非常有意思。这个帘子刚到，有一点皱我打算用我618我很推荐的好物去看看能不能除皱。618我觉得买的最值的就是这个石头的 Z1 Plus 分子塞洗烘一体机。以前的这种洗烘一体机它都会有毛屑在里面，它没有毛发收集器，然后它的话会把毛发统一吸进下水道，就非常方便。然后关键它还有一个蒸汽烘干的功能，蒸汽运蒸汽的功能，哇，你知道吗？才3000多块钱，要什么自行车我买的时候就觉得特别划算，就觉得难以言语以前我买一个西门子
或者其他的进口的都要8、9千，但是功能还没有这个好。现在我听安装的师傅说，现在西门子这些牌子都没人买了，大家也都支持国货。然后有一个蒸汽护理，看到没有？啊，烘干里面有一个蒸汽护理，蒸汽护理这个地方30分钟它就有一个熨衣服的代替熨衣服的这么一个功效。好，来看一下这个蒸汽护理之后，哇，湿湿的，哎，真的哎，哇，这个真的变平了好多好多哎，大家可以看一下，平顺了很多啊，这个好神奇啊！我拿出来的时候稍微有一点点就是有一点点潮湿的感觉啊，但是非常柔顺。那我下次一些衣服衬衫啊，就是长时间放在这个柜子里的很褶皱的，就可以用这个蒸汽护理了。哇，太棒了太棒了。那大家有问题可以随时私信我啊，爱你们，拜拜。希望哥哥姐姐关注我，陪我一起成长，见证我的可爱，喵。